记者林慧琴台北报道，国内肠病毒疫情已脱离流行期，但卫福部疾管署宣布，上周仍新增2例重症，均有上呼吸道症状以及肢体无力，确诊感染肠病毒 D68 型，现仍住院治疗中。疾管署疫情中心主任刘定平表示，上周肠病毒门急诊为9450人次，已连续2周下降，脱离流行期。但上周肠病毒 D68 型仍新增4例轻症与2例重症。疾管署防疫医师黄婉婷说明，上周新增2例肠病毒重症，分别为中部4岁男童与9岁女童，均于11月下旬出现咳嗽、流鼻水、发烧等症状后，约6天左右突发单侧上肢或下肢无力，经检验发现脊髓液白血球增加，研判是感染肠病毒 D68 型所引发的急性脊髓发炎，目前仍住院治疗中。黄婉婷指出，肠病毒 D68 型透过粪口、飞沫或接触传染，只是症状以发烧、流鼻水、咳嗽为主，少数可能会发生肺炎、脑炎、肢体麻痹等并发症，但较少出现疱疹性咽颊炎或手足口症等肠病毒典型症状。因此，若家中婴幼儿有急性肢体无力等情况，要尽快送医为宜。